手持两把带刺圆盾的德鲁西守在王妃寝宫门前，三只魔物嘶吼着同时向他扑来。滚开！德鲁西虽然招架得有些吃力，但还是将他们尽数击飞。第一回合战斗结束，魔物们准备好了新一轮的攻势，德鲁西也摆开了防御架势。他仔细观察着魔物的动向，在成功防御身侧袭来的兽爪后，又打中了正面扑来的两只，但还是被咬住了右脚脚腕。咬中德鲁西的魔物奋力一甩，将德鲁西摔到墙上后，与两名同伴一起趁机扑去，啃噬起了德鲁西的身体，但却发现根本无法造成伤害。原来德鲁西衣服里穿着重甲，这或许也是他脚程慢的原因。发现正面对战无法拿下德鲁西的魔物选择智取，其中一只径直冲向寝宫房门，另外两只趁德鲁西注意力被吸引的时候发动攻击。面对这一困境，德鲁西也急中生智，一边丢出圆盾阻止房门前的一只，一边驱赶攻向自己的两只，但这个办法无法一直奏效。三只魔物一边发动更迅猛的攻势，一边时刻寻找偷跑进王妃寝宫的机会，以至于德鲁西不得不选择放弃身上的重甲提升敏捷度，从而保证王妃寝宫不被入侵。随着德鲁西全身肌肉的膨胀，其身上的重甲直接被撑得四散飞出，砸到眼前的两只魔兽身上。而摆脱重甲的德鲁西则迅速冲向寝宫门前，一拳将企图偷跑的魔兽揍飞。卸下重负的德鲁西在魔物面前展示了自己敏捷的身手，准备进行新一轮的战斗，但他心里很清楚，只靠肉身阻挡这三只凶兽非常吃力。